中号海螺麻辣。这个苦胆哈，我给大家说一下吧，这一块苦胆可以去掉哈，去就去了吧。然后这下面的黄哈，不是它的排泄物啥的哈，都能吃。然后这里面肝，把肝去掉。老铁们别抬杠，说那他怎么他排泄物呢？什么什么？那你说他眼睛、他腿呢？他牙呢？他腿呢？是不是？他心脏呢？别拿哺乳类的动物去形容它，它就是这样的啊。1斤称15只左右，个头有的还偏大一点哈。以重量为准哈，不能以只数为准，以重量为准哈。这个外面99也就3斤，我给大家一手货源挂车的活动，995斤中号海螺。这个小海螺，小海螺的30只左右称1斤吧，48两斤，74是3斤，74 4斤，然后97 6斤，这个就小一点，对吧？都合适，都合适哈。你想拍中号的或者小号的都行，但如果你偏爱水煮，我建议你选中号的；你更偏爱辣炒的话，你选小号的，知道吧？小辣炒的更入味儿啊！嘎嘎不错，嘎嘎不错哈，大活动哈，大活动。